21日，周杰伦在社交平台分享给女儿小周周建的粉红色城堡，写道：我为我的小公主建了一座粉红色的城堡，但是为什么城堡是粉红色的？因为我也喜欢粉红色。粉丝纷纷留言调侃，明明是自己想住。小公举实锤。在周杰伦公布与昆凌的恋情并结婚后，2015年的7月12日，周杰伦与昆凌的女儿小周周出生了。2017年的2月13日，周杰伦宣布妻子怀二胎。同年的6月8日，周杰伦与昆凌的儿子小小周出生了，一家四口生活得十分幸福美满。周杰伦昆凌夫妇也经常在网上分享日常生活点滴。近日，昆凌在社交平台上晒出带女儿和儿子参加野外训练比赛视频与照片，画面中昆凌在儿子后面小心呵护，为女儿助力喊加油，十分暖心。该条动态中，昆凌罕见曝光了4岁儿子的正脸，呆萌可爱，像 Q 版周杰伦。